台北县为了控制河滨公园里不断增加的流浪狗，决定要禁止民众喂食流浪狗了。今天开始就要开罚，如果喂流浪狗的话，最高可以罚到6000块钱。饿了好久，终于有食物出现，小小黄马上跑上前享用他的大餐，还呼朋引伴，见者有份。小黄和小黑也通通跑上前，不到两三下，干净溜溜，吃得很干净，还意犹未尽的舔舔空便当盒。不过他们可能很难再有下一餐，因为北县府要禁止民众任意喂养流浪狗。有保全或者是那个民众哦，他们有反映说有人在任意喂养啊。那针对任意喂养这一块哦，它是有罚则，就是依非就近理法处罚啦。违法了，北县府将民众喂养流浪狗的行为罚款1200到6000元，而且还从今天开始就要执行。会这么做，就是因为这些狗狗有得吃就乖乖的，没得吃凶起来可是很吓人，常常有小朋友就因为被狗追吓哭跌倒。它就咬你啊，你喂它，它你不是喂它，它就咬你啊。喜欢流浪狗是另外一回事情，可是它会咬别人啊。有人举手大力支持，不过爱狗人士当然不会这么想，下次要喂食流浪狗发挥爱心前，恐怕要多想想，不要跟自己的荷包过意不去。记者林玉泽、翁贤煌台北报道。